IF 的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是陈飞宇。 今天秀从整体的概念，再到主题，再到现场的感受，都非常的特别。最后谢幕的方式是两个圆台慢慢的从平地上升起，我觉得非常有创意。我非常喜欢这一季的包，还有就是这一季的皮衣，我觉得都非常有特点。然后它们也是我自己非常喜欢的风格。有一些重工刺绣的作品，比如说一些披肩啊。 然后包括有一些斗篷啊，这都是非常的重工的，也非常有设计感，色彩也搭配的非常好。我今天穿的这些衣服其实就是今天发布的这个系列其中一套衣服，然后它的内搭是有荷叶边的这种设计，包括上面有飘带，其实都是以芭蕾舞这个舞种启发的。 已经瘦了，可能有8到10斤了。因为去年那会儿刚要准备进组，减肥的成效还算可以的，感觉明显就是食量小了，包括吃东西的种类也单调了一些。祝大家新年龙马精神，健健康康，天天开心。